天空一声巨响，卧底闪亮登场。不是老格调的，我装备的。666花几千万升级的满级卧底，这就不能用了是吧？好在远处看到了个挖矿机器人，过去看看怎么个事儿。我一过来就不挖了，好家伙，居然能看出来我是卧底！移交全部物资，请求停止攻击。逃逸程序启动，远离位置，前往放弃。看在你那么识相的份上，今天就不打你了。在捡现机这里开到了个新变卖物同质沙漏，刚好空投落在附近，这不得过去拿一下。666狡猾的光子居然把空投落岩浆中间了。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波我会死吗？一片赤胆平万世，出长枪，一将山川，大风起兮，如海啸。刚准备下辐射，这火山就喷发了。你说这火山喷发也就算了，怎么还有炮弹打我？666卧底家中坐，炮弹天上来是吧？我倒是要来看看怎么个事儿。这炮弹居然还能开，有没有搞错？又来一发，又来一发。666居然还能开出红色变卖物，这哪是炮弹啊？不纯天降空投吗？得吃，随便开几个炮弹，轻轻松松100万撤离。屌你老母！